雄大寮两间 KTV 挂羊头卖狗肉，设下门禁，还有天花板的密道，是专门提供给越南籍顾客开毒趴。警方凌晨同步攻坚突袭，将毒贩全部压制。这群人开毒趴正嗨，远警破门突袭，强力压制。趴下了，趴下！有人趁乱冲进厕所，想要从天花板密道逃脱。慢走，哎，快！警方早就布下天罗地网，在天花板守株待兔，也同步攻坚另一处毒窟，一个都别想跑。先坐着，先坐着。高雄大寮区这两间 KTV 表面上唱歌助兴，但却设立门禁管制，原来暗地里是专供越南籍顾客开毒趴。店内专供越南籍顾客群聚，使用新兴毒品 K 他命、卡西酮毒品咖啡包来助兴。这名骑士身上也携带毒品，骑车经过男子区后径西路，因为没有戴安全帽，被远警盯上。来，站上 ，OK 啊。眼看远警在后方紧追，他赶紧半路丢包，企图灭证，却在转弯时自摔。机车冒出火花，远警担心骑士持续乱闯，危及其他人，因此放弃追捕，捡起他掉落在现场的皮包，还有毒品物证，前往毒贩家里逮人。他吓得躲进衣橱。出来啦！哦，爹咪。远警就站在衣橱外，毒贩根本无处可逃，只能乖乖就逮，被毒品罪嫌移送侦办。记者吕宗仁高雄报道。